挑战男生独立的100个生活技巧之修洗衣机。1、洗衣机脱水的时候断筒哐当哐当的响，拧下侧面螺丝，打开上盖，更换这4根减震器就好了。2、洗衣机一直进水不会停，把传感器这根管子给它拔下来，里面堵了把它吹通，还不能解决进水不停，就更换水位传感器就好了。3、洗衣机漏水，拧下排水阀盖，把里面杂物清理干净就好了。4、洗衣机洗好衣服后拉不开门，找到右下角这个隐藏拉链，往下拉就好了。5、洗衣机工作一会儿出现滴滴的响，显示13，是这个门开关接触点烧黑氧化，接触不良导致的，拿砂纸打磨一下就好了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显示的是其他的故障代码，可以拿出手机，打开绿色聊天工具，用小程序搜索维修助手，找到维修助手聚合版，打开，找到洗衣机，有对应品牌点进去，找到这个洗衣机故障代码大全，里面就有各种代码的维修资料可供我们参考。遇到有些需要会员，可以再购买这个界面，正常它是29.9块1年，只需要输入小杨家电验证一下，直接变成9块9就可以使用1年了。